今天好舒服，告诉你好主意。素食不仅能保护健康，也能养德。把白木耳和海带浸泡至软，用剪刀去掉不要的部分，然后拔成小朵。把海带冲洗干净，剪成一段一段。去掉红枣种子，把玉蜀黍切小块，黑豆洗净后放进炒锅干炒至黑豆皮爆开，目的是让黑豆更易煮软，也更香醇。在炒黑豆的同时，煮一锅大约15碗的清水，水煮开后，除了枸杞子，把所有材料放进锅中，盖上锅盖，用中火熬煮2.5小时。加入适量的盐和香菇粉调味，最后放入枸杞子，这锅清甜滋补养颜汤完成啦。事不宜迟，这汤你非喝不可。